I'm moving on, I'm moving on, I'm moving on. OK， 大家好，我是阿尚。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在古川大桥的观景台。那我们今天准备要到雾台那边的飞龙瀑布拍摄。拍完瀑布以后，就上到雾台的岩板巷，我们再去猎王小站那边吃一点东西。那今天的行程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我们就出发吧。OK， 今天终于来雾台啦。过去其实不少观众都有留言，希望我能来雾台拍摄，但是那时候还在高雄实习，所以一直计划等搬回屏东再上来拍。那现在所行驶的古川大桥呢，是进入雾台地区必经的桥梁，而它的前身是第1号桥，在莫拉克风灾中被冲毁后，新建的古川大桥一下就把桥面拉高到离地99公尺，超越68公尺的国道6号国姓交流道，成为台湾桥墩最高的桥梁。好，那我们现在在大概这个位置，我们就会一路沿着台24上山，然后到雾台的时候呢，下切往大武部落，然后再往西北的方向走，这一段是河床。那飞龙瀑布大概在这个位置。在这边也提醒一下不常来的朋友，左手边的铁皮屋在假日很常会有警察摆摊，主要是拍往三地门方向的违规，重点是限速30而已，真的要很小心啊！放油门从山上滑下来都会超速了吧？我猜。可以看到前面山头的光线还是斜射下来的，因为现在时间也才差不多8点出头而已，还真是第一次这个时段出现在雾台。会这么早上山，其实主要是因为今天的行程里有要到溪边活动。那我在夏天如果有要在溪边从事任何活动，有一个最高原则就是不在下午前往，因为台湾山区很常有午后雷阵雨，如果上游发生大雷雨的话，很可能溪水会暴涨，所以溪边我会尽量安排在早上，避免这些风险啦。那这次也是确认的前几天都没发生什么局部性的大雷雨或是豪雨才前往的，但是即便如此，溪水其实还是比想象中湍急。那我们就继续往下看吧。过了神山部落要抵达雾台前，就可以看到大武部落的标示了。大武联络道路基本上是由水泥铺装组成的，路幅比较窄，坡度也比较陡，那所以就慢慢一路下切下去。其实过去跑这么多趟的台24，还真的从没想过要骑下来，因为现在画面中的水泥铺装也是在这阵子完成的。印象中之前有一段时间的路况很差，加上坡度蛮陡的，所以不敢随便骑进来。哦，这边就看得到我们等一下到的地方了。等一下我们就是一路沿着这条路这样下到大武部落，下河床以后，一路往现在眼前这个崩壁的位置前进。然后那个飞龙瀑布就在这个夹角里面。照这样看，等一下应该有一段要溯溪哦。这一段应该就是地图上面看到的法夹湾吧。还有一段会踩之字形的下山，应该就是这一段了。哦，现在可以看到古人人吊桥在右手边了。哦，它这边只是临时铺成的便道而已。限重3.5吨。好，那我们这次又要把机车骑上吊桥了，只是这个吊桥应该会更稳。哦，它这个吊桥是铺水泥的，跟纳马夏那个不一样。那底下就是哀寮溪，趁现在没车，在这里驻足一下。
等一下再看那边有没有路可以这样一路骑过去。如果不行，那就得下来用走的。哦，那这个吊桥就比纳马夏那个还要稳很多哦。水泥做的，纳马夏那个是木头的，走起来还会有点怕怕的。我们到了大武部落啦。那先来看个地图。哎呦，你什么时候倒下来呀？地图上看原本说是可以往那边去啊，只是刚刚看它已经被围起来了，说是私人土地。那我们可能就是从这边下去，然后用走的吧，因为那边刚刚看起来好像没有路。哇，这个路口，我们把机车丢这里好了。下来河床以后，就是沿着河床往下游走，大概1公里多的路程就可以抵达刚刚在半山腰眺望的那个山壁。现在其实有点小担心了，因为溪流还蛮急的。那我不晓得它这个水深有多深，是还看得到底部啦。而且我觉得好像不能找比较窄的地方过。因为它流量蛮大的，如果找窄一点的地方，那水势应该是更湍急的，可能要找河道宽一点、比较缓一点的地方。我原本地图上面看到路好像就从这边下来了，就从那边下来，那就可以扫掉刚刚前面这一段。可是被围起来了，所以就没办法了。到目前的情况来看，应该是没办法沿着山壁过去，应该要提早作息。前面有一片中间是有沙洲的，我在想等一下要不要从那边过，因为比较下来那边看起来流速比较慢。就前方这个沙洲的位置，这边看起来是相对和缓一点，只是还是要小心就是了。保险起见，我先不要背设备好了，先人走过去一次看看，真的 OK 再背设备，不然等一下整个栽进去。虽然这一段的深度只有到膝盖啦，原本也以为可以轻松就通过，但是实际涉水后发现，其实水流的力量还蛮强的，所以当下也在怀疑等等背了将近10公斤的装备会不会因为重心不稳跌倒。好，那刚刚试了一下，这边比较深啊，这边水比较急，所以我想说那边有比较浅，这条都比较浅，那我就从那边下，然后一路往下游这样走过去，应该会好一点。不然直接从这边过的话，比较没有把握。就从这边这样沿着顺过去。好，那我们顺利通过第一阶段了。就刚刚那边水真的比较大一点，那前面这里就还好，这边就浅浅的而已，所以不太担心。我们来就顺左手边这样上去。通过刚刚那一段，这边就变小儿科了。其实像这样溯溪，我怕的不是说跌倒被水冲到下游去，是怕说我跌倒了，设备全部都会湿掉。有点不妙哦。对啊，刚刚那个水就沿着山壁，所以我们也过不来，没办法沿着那边这样一路这样绕进去了，还是得溯溪。只是这边溪水看起来要更湍急一点。如果过不去的话，那今天就 ending 了。哇，找不到地方过呢。这一段是对面比较浅，但是这里太深了。刚刚往下游那边看过去，水都蛮急的啦，不是很敢过去。如果今天有个防水包什么的，我可能就包包背着就跳下去，然后到下游再上岸，这个没关系的。只是我今天的
相机包它不是防水的，难怪大家说不要再汛期啊，因为汛期的话，不要说瀑布那边，光这边的溪水就蛮湍急的。好吧，那这次就共估啦。对面是也有一个小瀑布啦，不然我们看有没有办法深入，先去那边看一下。这趟真的蛮可惜的啊，跋山涉水来到瀑布入口处面前，却被流速强劲的爱寮北溪阻隔着。不过旅行就是这样嘛，总是有意料之外的事情。原本想说这阵子没什么下雨，或许可以碰碰运气，但爱寮溪流域毕竟是屏东最多雨的地方，除了终年不枯之外，汛期更是水量丰沛。那也只好等之后时机合适再来一趟啦。看得到它溪流下来，找不到它溪水出来的位置。哦，它变浮流了，因为水量不够大。哦，而且竟然有鱼耶！感觉他们就是被冲到这边，然后就困在这里了。那这样感觉雨季来，他们才有办法离开这里。其实蛮意外，这样的小溪也有这么多溪鱼。不过画面中我只认得出肚子有一条横线的耍莲娜和带有斑纹的九饼娜，最朴素没有斑纹的不知道是不是 K 哥啊。其实这些都算是台湾溪流常见的原生溪鱼啦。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同一种溪鱼在不同的大小、不同性别，甚至是北中南地区的人对它们的称呼也都不太一样。但是我没有在玩溪钓，所以我就不太懂。好，那我们就稍微往上走一点，看上面会不会有瀑潭。不过那块石头我是蛮担心的，如果它很滑，我应该就此打住。还好哎。只是要有个东西能抓。像这边溪流比较平缓，它上面的石头可能就会比较有青苔啊，脚下去卡到了，所以要踩就要尽量踩那个比较有水在冲刷的地方。觉得照样子看不会有瀑潭嘛，然后就是旁边的树枝真的就要小心，看会不会有青竹丝那一类的。哇，这样看来是上不去了。好吧，那就撤退好了，因为照它这个瀑布的规模，应该不会有瀑潭，太小了。仔细看才发现这里连虾子都有而且还不少只哦。然后像现在这里有一只在我的脚旁边，我不知道它现在是在做什么。这里也有。St. Robert Earl and sweet baby James. Yeah, he built a life on amazing grace. I was born to break every single rule. With a reckless heart, sometimes a fool. I was hell to raise, but he kept his cool. Showed me love will always follow through. I can see it all in his weathered eyes, full of strength and love and sacrifice. Oh, I've spent my days living on the run. 如果是骑机车进来岩板巷，我会建议从有石碑的这个入口进去。虽然前面几个岔路也有通岩板巷啦，但是坡度都蛮陡的，所以不建议。那岩板巷顾名思义就是由岩板组成的小巷。巷子里面也可以看到浮雕啊、石板屋等等景象，很有特色。而我们要去的猎王小站就在巷子的尽头。对，我还要一个奶茶爱玉，对，这样就好。说到猎王，是给部落中最会猎山猪的龙池武先生的尊称。相传他一生猎了超过1000头的山猪，但是以前听过艺术家萨古流巴瓦瓦隆先生的演说，他说比起称赞猎人打了几十头、几百头的动物，一个猎人的猎场如果有打不完的动物，会是更好的赞美，因为这代表着猎人懂得珍惜大自然的资源，不赶尽杀绝。
当时听到这个说法，我觉得还蛮特别的，因为和我们普遍的思维不一样。上面两种说法，我想不论是哪一个，应该并不冲突啦。毕竟，如果珍惜大自然给的一切而不滥杀，自然就有生生不息的动物可以捕猎。其实猎王小站我已经上来过几次了，所以这次尝试了别的品项奶茶爱玉。不过比较下来，我个人还是喜欢原味爱玉啦，不输底下的神山爱玉哦。炒泡面则是点了 cheese 口味，另外他们的厚片我个人也是蛮喜欢的。如果有来雾台的朋友，真的可以来猎王小站尝试看看。之后菜单也会放到粉丝专页。那这次影片也在这里告一个段落。喜欢的话，欢迎帮我按赞、订阅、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更多频道相关的资讯都在粉丝专页。那想看我更多的摄影作品，还有和频道无关的生活日常，也欢迎追踪我的 IG， 连结我会放在说明栏。如果什么问题或想法，都欢迎在底下留言或是私讯给我，我看到就会回复哦。有什么景点想推荐给我，或是希望我去拍摄的话，也欢迎到粉专私讯。那这次就先到这边，谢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见。